要做哪一只狗？你可以说我要那个会咬人的，这样我才可以不要被欺负。但是我们宁可选择小偷来都会摇尾巴的，所以我每次到人家家里啊，我都会讲一句话：什么人养什么狗。啊，这是狗凶的代表，这个主人个性凶悍，喜欢吵架。啊，这只狗很乖，代表这个主人他喜欢这种乖乖的、不报复的狗。啊，所以当然你，如果你问我说，我希望现世快乐、来世快乐，那你要做的，你讲永远不伤害众生。啊，所以各位一定要注意啊。哪一天你的女儿回来哭，妈妈，我被我男朋友抛弃了。你要说好在，好在你被抛弃，而不是抛弃别人。啊，为什么？虽然你很苦，但是你没有害人哦。啊，所以各位这个观念一定要学佛。如果各位要谈修行啊，修行就是我不会咬别人，我不会报复别人，这个是你一定要先做好的准备。所以我们到寺庙来，为什么每次都要拜拜啊、跪啊、拜拜啊？啊，他就是要我们怎么做？来降服自己，对你一定要想办法把你的坏脾气、爱骂人、批评，要把这个消除掉。因为你伤害到任何人身上的任何一件事情，所以现在有网络，我要告诉年轻人，真的要很小心，因为他可能会透过一个网络，然后用这句话去骂人。然后他希望全世界都知道我在骂他，然后这个很恐怖。今天我嘴巴骂你，不过这几分钟没有了，但是我写在文字上的，去伤害众生的，让别人知道我都恨他，那个生生世世造下来的。佛教说，为什么会有些人忧郁症、躁郁症、发狂？因为他公开的去攻击别人，然后让别人挑起别人这种攻击的。啊，这种思想或行为，那这个最恐怖了。啊，因为你让很多人都生气了，让很多人想要去砍、去杀、去骂。所以我每一次选举啊，那有些人候选人在台湾偶尔都会来找我们出家人，他说出家人信徒多啊，有选票啊，对不对？那我都会跟他提这个事情。你无论如何，你要选上是好事，但不要攻击别人。他说：“师父，你开什么玩笑？不攻击对方，我怎么选得上？”啊，那我说，就算你选上，你也划不来，因为你制造了很多的对立跟敌人。你不能为了制造，为了你选上而去伤害到一个团体的分裂。啊，但是当然，这是我该讲的。然后他至于他听不听，就没办法了。所以。严格上来讲，第一个，那各位所谓的快乐，那各位如何快乐？来，再给我念一次：孝顺父母，爱护家庭，守戒律，多布施。那如果你能够做到这几点啊，那你这辈子、下辈子都快乐。啊，像我，我每天跑来跑去，各位坐在我面前，又有几个外国朋友，如果他这现在听了。他觉得有道理啊，哦！我这辈子不杀生、不偷盗、不邪淫了，那我就很快乐。哇！我下辈子有多少天神呢，在帮助我了？他是因为听了这个道理，他升天了。所以佛教有一个故事，有一个鬼看到一个死掉很久的尸体烂掉了，那个鬼就拿着鞭子、拿着各种东西打那个尸体，已经烂了，他还在打他。哎，怎么会这样？鬼在打尸体，然后就跑到另外一个地方。这位阿罗汉，他到另外一个地方，哎，天上有一个神，有一个神从天上下来放光，他拿了最美丽的花撒在那个死掉很久的尸体上面，哦，在那边撒。然后来这位阿罗汉他就问了，他说：“哎，你这位天神呢？哇，你为什么要来把花撒在这个身体上面？”他说：“哎呀，修行者啊，我告诉你啊，我现在在天上啊，享受几千万年的快乐啊，没有办法形容的快乐啊，是因为我过去是我这个身体啊，去做善事，我
除了不伤害众生，我经常做善事，所以我现在在天上啊，要享受几千万年的快乐，所以我来谢谢我过去世的身体。那各位，那你就了解了，那那个在鞭打那个臭掉的尸体呢，那就是他前世的身体用这个身体做了坏事，去伤害别人，所以他现在做鬼非常痛苦。鬼的寿命最短的170万年，最短的。那所以各位要去思维这个道理。如果各位去过泰国啊，去过缅甸啊，他们叫南传佛教。南传佛教啊，修行跟我们中国人修的大乘佛教有一点不一样，但道理是一样。那他们主要的修行有三种，各位念一下：布施、持戒、禅修，就这三种啊。那刚刚我跟各位讲的就是布施还有持戒。那什么就是禅修呢？你看到他们经常在打坐打坐，我刚刚讲的，各位想一想，这个就是禅修了。好，你必须要去思维这个道理啊，这个道理哦，想到觉得很有道理，对，那我过去哪里做错了？所以各位，你今天听我这么说，我们过去小时候曾经杀蚯蚓啊，杀蟑螂啊，杀蚂蚁啊，这个就是杀生。那你不能说哦，那我现在不杀就算了，不行，你要怎么做？来，忏悔业障，你必须把过去杀的这个造成你生命会痛苦的这个力量，把它洗除掉，把它忏悔掉。所以，如果你觉得你现在在痛苦，不管在感情上啊、身体上啊，那你第一个要做的就是要忏悔啊，所以说你要有惭愧心，然后在你的佛菩萨面前，甚至有时候跪下来，没办法跪就合掌，然后你要从内心里面升起惭愧心啊。修行人一定要有一个认识，就是不要护自，就是掩盖你的缺点。如果你掩盖你的缺点，那你就不会进步。所以至少你在佛像前，你要坦然的找自己的缺点，因为这个缺点呢，会影响你，不是光这一世哦。就像一个小小的种子种在泥土里面，这个树长出来100年、200年、300年，各位去看，还有那个1000年的树，有些还留下来的，当初只有一个小小的种子啊。如果这个小小的种子，如果你能够把这个不好的把它斩除掉，不要再让它一直长，那就是要忏悔的意思。所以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。那各位了解这个如此，那首先你要布施。那刚刚法师带各位做施食，布施食物，外面还点了一个粉，烧一些很香，布施给众生，这是一个很大的功德。为什么？慈悲啊，慈悲，因为那些看不见的众生啊，在中国人相信好兄弟、孤魂野鬼，看不见的，那你能愿意去帮助他啊？因为这边这条街开餐厅啊，没办法啊。那开餐厅我们就要杀人肉啊、海鲜啊，没办法啊。不然你开素食店，如果会赚钱，那最好开素食店喽。问题没办法啊。那各位，我们华人到国外来，大部分做的生意最快的就是开餐厅啊。但是如果开餐厅，虽然没办法，但是各位也要有一个想法，把每天为了杀生乃至切肉给客人吃，那你要把它超度掉啊。那超度也不是很困难，只要你有一个相信佛法的力量。然后呢，今天也会发给各位，昨天有发，像这一张。昨天如果各位你可以多拿一两张，如果有今天如果一张就贴在厨房了，
然后你有光的时候，厨房都有灯照到这一张，然后这个光照到那些被杀的动物，他们就有超度，至少就把它给升天了啊！所以以前西藏在山里面，他们很多修行人也知道这个道理，但是他们没有蔬菜可以吃啊，他们没办法，只能吃牛肉啊，喝牛奶啊，但是他们都会念一个咒。嗡阿比拉吽嘎达拉芒梭哈，如果各位不会念，你至少念嗡嘛呢叭咪吽，观音菩萨。但是又加上这一章，乃至你的厨师啊，或者负责煮菜的人，至少戴在手上。然后呢，就把那些被吃掉的肉超度了。那各位，如果你会念大悲咒，那你至少一个礼拜一次，就是。把大悲咒念在水里面，然后整个餐厅啊、家里、厨房啊，撒一遍，啊，甚至小孩子身上也撒一撒，就是希望他身上没有这个痛苦的恨业障，啊，痛苦的灵魂，那他就不容易生病。那特别老人家一生病，第一个老人家，有些人老人还过得很健康。有些一天到晚在生病，那这个生病，第一个就是他造了生病的因，就是业。如果他愿意忏悔，不分佛教、天主教、基督教都有忏悔，啊，一定是我过去造了一个会生病的因，所以我虔诚忏悔，这个帮助很大。第二个就是要超度，就是要把他身上的。啊，造成他生病的这些力量，我们叫鬼神呢、啊，冤亲债主啊，来讨债，要还他债。所以各位，如果你妈妈生病，佛经有说，一个人能够救七只鱼，就算这个人死了，你帮他救七只鱼，他都不会下地狱。啊，一个人。如果这辈子他杀了100只最大的牛、最大的马，代表最大型的动物，他只要放18只动物、18只鱼，他这些杀的恶业都可以消除掉。所以明天上午我们还要特别办一下放生，最好你亲自买18只鱼来。啊，那为往生者，你可以救7只鱼、7只蚯蚓也可以啊。啊，然后呢，也为自己也可以做，啊，当然，如果你能够，他又讲了，莲花生大师说，你能够救一只羊要被杀的羊，这一辈子的杀生吃肉的业障消除，你能够救7只羊，因为羊比较4只脚的羊啊、猪啊，所以你可以消除7辈子所有杀生的。吃肉的恶业，就越大型的动物，力量越大，啊！所以我们经常在斯里兰卡救牛，因为斯里兰卡救牛是最便宜的，一只牛250块美金，又不用照顾，因为他们就交给斯里兰卡的印度人，印度人把牛当作神，啊，最多他们拿来挤牛奶，但是不可能杀它。那在我们西藏，我们也有去做。西藏人很多人信佛了，他们养了很多牦牛，要送给人家杀。但是他们也了解这个道理，但是他们也有惭愧心，所以我们在西藏救牦牛啊，一只才1000块人民币，因为他们是有惭愧心，然后好吧好吧，那我们就交给你1000块，他们那些法师帮他做记号，这一只牛就永远不用被杀。那他们也愿意，他认为说，那我这辈子养了这么多牛给人家杀，那我一段时间就比较便宜卖给法师，那他们也可以消恶业。那这些方法各位都可以自己做。我这个讲的比较久，是因为我想人活在这个世界上，有钱没钱是还是方便不方便，还是不能生病啊？生病是最苦的。那各位如果愿意
愿意相信，然后你要去